线上的各位浅显大德，大家好！已经到点嘛，那我们现在来诵经回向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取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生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隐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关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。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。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朦胧云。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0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持，尊者本罗汉，占6金身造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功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户但敢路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是容及功夫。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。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。患病解却念不残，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秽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。诵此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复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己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炼，皇灵得超生。若为天头
并央得安全，全家老幼保安，顺利公正机敏，不挑滥，送的济公真经，维护第一线。真经广布十方，借诸菩萨同参缘，济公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足，却保尔劝除邪魔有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是空手。一颗、三颗、三颗、四颗、五颗、6颗、7颗、8颗、9颗、10颗手。佛就是真经，既是全身照3000，公正不是可达天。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再相减除大道，修身化世立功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得者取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开，普渡山开妙学，净身下法之天然。同有缘分，一往开来，八圈白羊逢运，现准。网络连线不稳，通话中断呢。重新连入。网络不顺啊，声音中断断续续的。荧幕上画面绕圆圈，一直在绕圆圈呢。作证会当起，尊者很多，但用心灯照世界，即人行事归一安。心里男女，经透过此理，受师点化脱苦之，学至根病，心正法经弘明，一切占化作成。道道为天大，是尊至贵典灵台，地运爱万将财。智慧朗朗，立身道内外公，以市民天下公。古今谁无错？货物但凡路上科过后苦海淘，是及风骨，自心常见不等高。家贫万事和，经文虽浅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。网络不顺了，中断了，要重新再连上去啊！得来不易啊，都要珍惜啊！
元，真经广布十方界。诸诸菩萨善缘，地空佛佛大慈悲，有六众人民，了退人生死生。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平安，不受此奉上神说，却把我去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受此经，不经说经典。又看安寿延年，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南古佛，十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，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山胜，住在中原山心地，大正寺川王宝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开不吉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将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谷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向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报恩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别人不说话，劳酸地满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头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道，保佑三人得安。北方真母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，扯起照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援人乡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亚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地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，10叩首。恭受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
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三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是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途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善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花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稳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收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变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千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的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归家去，到山阳弥勒尊，护航顺利继续生，收服归家去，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下，收服蓝颜混正宗，蓝望照下真言咒，下当大藏经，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，持念一遍大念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人太保阿弥陀佛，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六扣七扣八扣九扣10扣手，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正考。哎呀，网络连又不顺了，网络又不顺了。网络不顺了，它按不进去了。